近日洪恩在内地出席活动，带晒一对白滑的长腿。虽然已经53岁，但他气质依然很优雅，完全不输给当年的全盛时期。洪恩是90年代的性感女神，有传当年年轻貌美的她亦都迷倒了富商大佬刘銮雄，引来大美人李嘉欣都争风呷醋。今次洪恩性感的打扮就获得网民热烈讨论，有人就发文说洪恩真的很漂亮，皮肤都白到发光，一点都看不出她已经53岁。亦都有人留言笑话，你要信得过大佬的眼光，是大佬严选。人生每一个篇章都有元气陪伴 ，Live the Genki Life， 元气寿司。沈洁仪自从2012年嫁俾马来西亚富商之后，战后育有两个仔仔。日前佢素颜拍片话自己送仔仔去面试班上堂，喺校内俾校长喝停：姐姐 ，You come here。沈洁仪对于自己被当做外佣见怪不怪，不过话但我觉得佢态度好差，令佢考虑系唔系应该为仔仔转校。佢表示嗰个学校系九龙塘区嘅名校，亦都好嬲咁表示，就算对住姐姐个态度都唔应该咁恶劣啦。一个唔尊重人嘅人竟然做教育，希望大家要了解清楚先好报名啊。昔日的无线当家花旦龚慈欣，近年回归无线剧接剧，曝光率好高，她都依然是这么漂亮，完全不像已经60岁。龚慈欣近日为美貌再冲刺，她跟紧潮流做时下大热的小颜术。她晒出做完小颜术的相，自拍睇落皮肤又白又滑，而且下巴好尖，相当之靓。龚慈欣都好开心咁话，块面又细咗，睇嚟对成果好满意。东张西望令到唔少嘅女艺人成名，就好似林咏桃同埋李咏仪。虽然两个人都已经离开了节目组，但不少人都依然以东张女神称呼他们，可以看得出这个名号非常入屋啊。日前因为520关系，有不少艺人都在社交平台出相放闪，林咏桃和李咏仪也都齐齐出 post， 林咏桃就 post 出自己的泳装相，至于李咏仪就穿着超低胸晚装，丰满的身材令到网民表示，今次前东张女神大战，李咏仪先赢一场啊。出身珠宝世家，曾经同黄又南传出绯闻的庄珊娜，日前公开喜讯和拍拖一年的金融财俊男友求婚。庄珊娜戴晒巨型的钻戒，完全看得出有几幸福。庄珊娜的爸爸是珠宝店的老板庄哲曼，本身是珠宝设计师的他回流返港之后就帮手打理家族生意，2017年还创立了自家珠宝品牌。庄珊娜外形出众，屋企又有钱，具备完美的女神 package， 所以都被誉为新一代珠宝界女神。她都曾经同万禧全创办人沈慧琳合作，近年又获得多项珠宝设计奖项，绝对是又靓女又叻女。2年49岁艺人尹子伟同西15年的内地第一美女徐冬冬，今年2月宣布订婚。近日两人在香港拍片，徐冬冬带尹子伟行街、食饭、买衫、买书，全部都是由徐冬冬出钱。而尹子伟亦都有贴心一面，落雨嗰阵将把遮俾徐冬冬，自己出去淋雨截车等等。徐冬冬又发文证实有生 BB 计划，话调理身体，避孕中。尹子维和徐冬冬2019年曾经宣布分手，有传当时尹子维曾经送出价值500万人民币的宁波别墅，希望打动徐冬冬，可惜当时不成功，直到去年两个人才正式复合。之后尹子维就超级爱锡徐冬冬，而临近婚礼，徐冬冬被爆出当年帮性感杂志影的走光相，尹子维发问：我很幸运，支持徐冬冬到底。早前有指在 TVB 处境剧《爱回家之开心速递》入面饰演细龙生的郑世豪约满离巢，这个消息传了个几月之后，郑世豪今日终于在社交平台度证实离巢的消息了，仲透露今晚将会是道别的一晚，相信将会是他在《爱回家》的最后演出。
郑世豪在回复传媒的时候就说，各位记者朋友对不住，没即时复大家，因为由当时传的时候我都一头雾水，你们熟悉我的都知道我不会乱搭嘢博新闻，之后我才终于知道真相，也都等着一个适当的时候，但是居然就被某人很肯定地证实了，其实当刻都极影响了我的家人的，这件事我就更加不作回应了。而今晚就会是我最后的一集，我也会出道别感谢 post， 真的可以为自己作个最后的总结，就是这样了。在去年底，传出彭化为了救患癌的妻子散尽家财，他更加一度申请破产。今日他以导演的身份出席新戏的开镜拜神仪式，他说屋企人可以分担照顾太太。现在的情况怎么样？每一天都搏斗，每个都是这样的，生到病死。至于现在的经济情况，是一個即係感恩啦，係啦，再加上即係之前自己有啲問題出現，咁大家都話：哇，你翻嚟就好啦，喂，係咪要幫手啊？咁樣，我覺得都係人間有情嘅。我有戲拍，有工作開就 OK 噶啦，係啦，就係啱啱之前唔知點解係諗住有，突然間冇曬，咁樣就好混亂啊！嗰段時間唔知點解啊，咁啊唔緊要啦，都過去咗啦。電影就好難無故之憂嘅，係啦，都係一個唔穩定嘅工作。总之啊，老婆在当下，每一日都是做好佢就得噶啦。郭正雄在2015年离巢 TVB 之后，转咗去内地发展，默默拍剧、登台同埋直播带货。不过早前佢喺顺德一间酒吧登台嘅时候，就因为落车之后冇乜笑容，亦都冇挥手同大家打招呼，俾网民话佢耍大牌啊！不过日前有网民在机场就撞到他，还在社交平台上晒出合照，相入面可以见到他推着行李和粉丝合照的时候都有笑，态度友善，不少网民都留言大赞他望落十分之年轻。其实郭正雄早前出席活动的时候亦都有为疑似黑面解话，他解释说当时因为是夜晚，沿路的灯光昏暗，所以要专注行路，还再三强调没耍大牌，还说看完新闻之后得淡笑话。网剧《反黑二》早前因为资金问题突然全面停工，后来剧组发声明强调拍摄计划不会终止，最近有报道指剧组已经复工，曾经说收不到剧本的伟哥现身一个宣传活动，他就说担心会拍不成。他们有很 多集的嘛，还有很多条线的嘛，上次我都听到好像导演已经是回复了我的答案，应该是起码年底左右时分才开工。即是你看他们现在反黑二开工？是啊是啊，我看新闻的。我看新闻，但你就未了？我还未啊，因为我本身现在的档期开紧这个将会开巨塔之后，所以这几个月可能都会比较是会在国内啊，所以度唔度到其他咧？唔知啊，唔知啊，真係要經理人去教啊呢樣。係你之前又話可能撞咗啲節目或者製作啊嘛，咁到時你會唔會推呢個角色嘅？唔係我推嘅，有我梗係好想啦，任何嘅機會我都好希望去把握咯。係咁，同埋我本身即係都睇係呢個反黑嘅 fans 嚟，咁所以好都好期望，好期待有機會可以參演呢一套戲。